老尺好有心呀，粉丝私信他设置自动回复，以为他可能看不到，没想到他回了，还问粉丝怎么设置。最后粉丝说很多人已经发了私信，怕看不到自动回复，可能会有很多人取关在关注，担心影响他的账号。老尺表示权重啥的无所谓的，还是更想当大家的树洞，永远会被真诚和温柔打动。